才知道，在知识的海洋里狗刨。你知道吗？人的肺泡聚集在一起，表面积竟然有1/3个篮球场那么大。这样，人在获取了足够氧气的同时，也难免会让一些不速之客和呼吸道充分接触。不过好在，我们的身体有足够多的手段来抵御外敌入侵。在这些手段中，最直接的一种就是咳嗽。只要咳嗽几下，就可以帮助呼吸道把一些花粉、灰尘之类的吸入物排出体外。就算呼吸道已经发生感染，咳嗽也可以帮助呼吸道清除一些积聚的痰液。但是要是既没有异物，也没有感冒，却咳个不停，而且连着好几周都不好，那就代表着你的身体也许有别的问题。如果你有这些症状，可能就是一种叫做咳嗽变异性哮喘的疾病盯上你了。这种病虽然名字中有哮喘2个字，但是它的症状就只有咳嗽而已，看起来和我们平常听说的典型的哮喘八竿子都打不着。那这个病到底是怎么和哮喘扯上关系的呢？要想弄明白这个问题，我们还要从人体的免疫系统说起。我们的免疫系统中有一群冷酷无情的卫兵，他们的工作就是清除那些不良分子。不过虽然这群卫兵身体孔武有力，但是他们的眼神却不太好，有些时候需要前方的哨兵辨认出不良分子的身份，释放一些化学物质来给卫兵报信儿。收到信儿的卫兵才会抄起家伙，气势汹汹地赶往战场。而这个作战的过程也是非常火爆，以至于人们都能感受得到。而且人们还给体内这种免疫系统的作战过程起了一个名字，叫炎症。回到哮喘的问题上，典型的哮喘和咳嗽变异性哮喘都是因为哨兵变得过于敏感，一有风吹草动就会放出大量的假信号，引发炎症。而不同的地方就在于，典型的哮喘引起的炎症反应动静实在是太大了，相比之下，咳嗽变异性哮喘引起的炎症反应动静就小多了，只有咳嗽而已。不过这也不是绝对的，部分的咳嗽变异性哮喘患者由于没有得到及时正确的诊断和治疗，导致病程拖得很长，最后可能会发展为典型的哮喘。所以咳嗽变异性哮喘应该尽早治疗，并且长期坚持。科学家们也已经找到了一种非常巧妙的治疗方法。虽然我们改变不了这些哨兵的敏感性，但是我们可以从他们放出的假信号着手。比如其中这种叫做白三烯的物质，就跟气道发炎的关系很密切，所以科学家开发出了一种叫做白三烯受体拮抗剂的药物，它的作用就是堵住卫兵们的信箱，这样不管哨兵做出什么反应，在战士们看来，外面还是一片岁月静好的景象，这就有效地缓解了气道炎症，减轻了咳嗽变异性哮喘患者的咳嗽症状，患者的生活质量也就随之提高了。你可以在微博、微信、喜马拉雅、B 站等平台找到我们。